印度波音787坠毁事故，根据初步核实的信息，飞机在跑道上正常起飞，顺利离地。然而就在飞机离地几秒钟后，情况突然发生了变化，这架波音787似乎开始失控，完全失去升力。目前围绕这个核心问题，有3种最具可能性的假设正在被调查。要知道，波音787曾被认为是全球最安全、最值得信赖的民用飞机之一，拥有数百万小时的安全飞行记录。但印度航空171号航班的坠毁终结了这一记录，这是波音787系列历史上首次的机体全损事故。根据社交媒体上的视频，飞机离地正常，飞行了几秒后突然失控，机头上扬，尾部下坠，整架飞机几乎垂直坠地，这是一种极其危险的下坠方式。许多人开始质疑波音787的金复翼系统，这个系统在起飞阶段是用来提供升力的。波音787的标准起飞配置是金复翼设定5，即前缘缝翼伸出，后缘襟翼下偏约5度，而此次事故中的飞行轨迹却非常类似于未使用金复翼起飞的情况，这是一种严重的错误。如果真的发生，可能源自人为操作失误或系统故障。还有一个明显的细节是，当飞机出现在画面中时，起落架仍然处于放下状态，这很不寻常，因为按照标准程序，飞机在离地大约50英尺后就应该收起起落架。飞机已经升空开始爬升，但起落架却还没收起，这可能表明飞行员在起飞后立即遭遇了紧急情况。另一个可以明确看到的点是，2台发动机仍然挂在机翼下，没有火焰，没有爆炸，也没有脱落的迹象。但我们无法判断发动机当时是否仍在工作，画面中没有火星，没有烟雾，也看不到明显的喷气尾流，这在白天本应是十分清晰可见的。因此不少人推测，飞机在起飞后可能突然失去动力，而在如此低的高度下发生这种情况，几乎没有任何挽救的可能。这构成了第一个假设的基础，双发失效导致飞机失去升力并垂直坠落。那么双发失效的原因可能是什么？如果飞机在起飞后短短几秒内，2台发动机真的同时失去动力，那么最可能的原因可归结为2种主要情境。第一种是飞机穿越了一大群鸟群，导致2台发动机同时因异物吸入而熄火。第二种是燃油受到污染，因为燃油是2台发动机之间唯一共享的因素，污染可能导致发动机同时熄火。但这2个假设在与现有已知事实对比后，并不令人信服。首先，在拍摄坠机的视频中，没有看到任何鸟类的迹象，无论是单只还是鸟群。而如果真的发生鸟击导致双发熄火，那必须是一大群鸟在飞机刚刚离地时精确地飞入发动机，这种巧合几乎不可能。此外，画面中也没有出现吸入鸟类后的典型现象，比如火焰、火花或黑烟。2台发动机在画面中看上去完好无损，没有脱落，也似乎仍在转动。其次，如果是燃油污染导致的发动机失效，那么故障应该在滑行阶段或起飞滑跑时就会出现。当飞行员推动油门时，如果燃油有问题，发动机会立即出现推力不足、震动或异常噪音等症状。但本次事故中，飞机滑跑顺畅，成功达到起飞速度，按标准程序抬轮起飞，这表明如果真有动力丧失，那也是在飞机已经升空之后，而不是在滑跑或加速阶段。因此，目前在缺乏明确物证的情况下，鸟击或燃油污染导致双发熄火的理论并不具有说服力。